我们就把我们的电源排线把它拔起来。电池。这电池这么难拔的是怎样？Jesus Christ.这个电池是这么难拔的，我把电池用到变形，超可怕，感觉随时要爆炸了，啊，超级难维修，这电池怎么那么难拔？这电池意外的轻薄，哎，是超级无敌小，这竟然是一个11点。这个电池意外的轻巧，这个电池意外的，这个、电池意外的小、欸、而且又非常轻巧，而且这是3000毫安时电池哎、欸，这真的很神奇。
OK， 搞定，又一台电池被油拔出来啦。OK， 又一台手机搞定 ，HTC U Ultra 的电池拔出来啦。下一台这个是。下一台这个是华为的平板，下一台这个是华为的平板。下一台这个是神奇的通话平板，就是你可以把这一台平板当作电话来这样打电话，有够神奇的一个装置。那，它应该。我记得这一台也是因为它的 Android 版本太旧了，根本没有办法装任何软体那我记得这一台问题是它的 Android 版本也是太旧了，功能那些硬体都没有什么问题，但是它的 Android 版本太旧就没有办法装任何软体，非常可惜。那我们刚刚这一台 HTC Desire， 它刚刚这一台 HTC， 它使用起来也没有什么大问题啦，就是比较慢而已。那它的软体，因为它跑的是 Android 的 5.1， 所以其实也没有什么软体可以用了。现在最低资源可能是 Android 8或是 Android 9。5.1 根本没有任何软体可以用，我看连 Android 那个 YouTube 是不是都不能用了？所以它真的爆炸慢，你看连开个整个卡住。
What the fuck? What the fuck？什么鬼？竟然 HTC 有更新耶！我没有更新耶，这个什么神奇的更新？我们把它安装看看，到底会发生什么事？There was a problem。它在下载耶，什么鬼？竟然有软体更新，不知道它是软体更新到什么东西？我们就下载试试看，到底会发生什么事哦？出乎意料。说无法更新，因为电池太电量太低。他现在无法更新，因为电量太低。我们先拿去充电，待会再回来。Okay.